法师的枝条发黑，叶片大量脱落，是不是已经黑腐了？很多人看到这里会直接从根部全部砍掉，但如果只看到表皮颜色，很容易判断错误。今天我就用这盆真实的法师做一次完整检查，从外部症状开始，再逐步切开茎部，看清里面的组织，最后告诉你什么样的切面可以保留，什么样的切面必须继续往下砍。首先要说明，法师枝条的外表变深不一定是黑腐，枝条老化、木质化、日晒留下的痕迹，或者表皮受到损伤，都可以让颜色变深。真正需要警惕的是，颜色异常的同时，组织开始变软、凹陷、渗水，或者黑色区域还在继续扩大。所以下一步不是马上下刀，而是先观察异常的位置，再轻轻按压周围组织，比较它与正常枝条的硬度。先看颜色，再摸软硬，最后检查有没有继续扩散。如果异常只停留在表皮，枝条仍然结实，颜色也没有继续扩大，可以先标记位置，隔离观察。但是如果枝条已经变软，叶片异常脱落，或者变色区域正在沿着茎部发展，就不能只看外表了，因为腐烂可能已经进入内部，但表面暂时还不明显。这时就需要用清洁锋利的刀具，从异常区域的上方开始，少量切除，不要一刀砍太多。每切一次都要观察一次新鲜切面，再决定是否继续。切开以后，先不要急着处理伤口，要立即观察新鲜切面的颜色和质地。相对健康的组织，颜色通常比较均匀，质地结实，没有明显的褐色、黑色或者半透明的软化区域。如果切面中心仍然发褐、发黑，组织软化，或者出现边界不规则的变色，就说明可疑部分可能还没有清理干净。这时应该换到更靠近健康组织的位置，再切一次。重点不是必须砍掉几厘米，而是一直检查到切面颜色均匀、质地结实，没有继续变黑的位置。看到这样的切面才可以停止继续往下修剪。这里还有一个很容易被忽略的细节，如果刀具刚刚接触过已是腐烂的组织，又用同一把刀直接切健康部分，就可能把污染带到新的切口。因此每次继续向健康组织修剪以前，都应该重新清洁刀刃，切割动作要干净利落，不要反复挤压撕扯枝条，否则会扩大切口周围的机械损伤。处理下来的可疑组织也不要继续放在健康组织的旁边，每一次下刀以前重新清洁刀具，确认切面已经均匀结实以后，把处理好的枝条放在明亮、干燥、通风但没有强烈直射光的位置，先让切口自然干燥，不要马上喷水，也不要让新鲜切口接触潮湿的藤土。能不能重新扦插？不要机械的只看已经过去几天，更重要的是看切口是否已经干燥，枝条有没有继续变软，或者再次出现变色。如果切口再次发黑、发褐，就说明还需要重新检查。如果切面保持稳定，枝条仍然结实，再进入后续的扦插和恢复阶段。最后总结一下，法师枝条发黑，不要只凭表面颜色就判断黑腐。第一步看异常范围，第二步检查组织软硬，第三步通过新鲜切面判断内部状态。切面颜色均匀、质地结实，就可以停止继续修剪。如果切面仍然发褐、发黑，或者组织已经软化，就要重新清洁工具，继续向健康的位置检查。你在处理多肉黑腐时，最难判断的
是外部症状，还是不知道应该砍到哪里？请在评论区写下判断或者下刀。下一期我会继续讲这些处理后的枝条，怎样判断可以扦插，又应该怎样重新上棚。